政府整天跟你哭穷说没钱修路，但你知道台湾人一年缴了200亿的交通罚单吗？这笔钱去哪了？官员最爱说改善交通没有预算，听他在放屁，少子化预算砸了4000亿，出生率照样垫底，各县市放烟火办灯会，几千万眼都不眨一下就烧掉，结果要他花个几十万在路口盖个水泥庇护岛，他就突然变钻石草，跟你说经费拮据。阿法局长直接戳破，政府的钱多到流资，那200亿罚单很多被拿去填补地方财政黑洞，他们把你当合法提款机，还敢跟你哭穷？我们是出钱的纳税人老板，第一步就是要讨回交通罚单专款专用的权利。政府不是没钱，只是不想把钱花在保护你的命上。听完是不是觉得自己就像个每年定时缴罚单的免费提款机？受够了这些只会拿没钱没空间当借口的怠惰官僚吗？点击左下角看局长完整拆穿他们的千亿骗局，拒绝再被 PUA， 出钱的纳税人们进来长片站起来。